大家好，这里是 Jeffrey Tech。 关于 OLED 屏，市场和消费者一直褒贬不一，认为它好的消费者觉得 OLED 屏能够带来更鲜艳的色彩和更好的观感，认为它不好的消费者会觉得 OLED 屏使用寿命不长，很容易出现烧屏的情况，而且护眼性也远不如 LCD 屏。但就目前的状况来看，传统的 LCD 屏已经逐渐被市场所抛弃，如今的电脑显示器、电视、笔记本电脑屏幕、手机屏幕基本都开始转战 OLED 阵营，尤其是苹果，在抛弃 LCD 屏幕这一件事上，它算是最激进的一家。近日，市场研究公司 Omdia 表示，苹果计划在 iPad 和 MacBook 产品线中至少推出九款采用 OLED 显示屏的新设备，其中即将发布的 iPad Pro 系列就将放弃之前的 Mini LED 面板，全面采用 OLED 屏。根据目前的爆料来看，用上 OLED 面板的 iPad Pro 最大的优势是变薄。外媒称，全新的 iPad Pro 12.9 英寸版的机身厚度仅为5毫米，而上一代则是 6.4 毫米。另外还有分析师称，苹果将会在2026年推出搭载 OLED 屏的 iPad Mini、 iPad Air 以及 MacBook，以做到全面搭载 OLED 屏。这一点其实有些不解， Mini LED 在显示效果上比主流 OLED 面板更好。在数码厂商中，苹果是第一家用上 Mini LED 屏幕背板的厂商，而且在短短一年的时间内就普及到了 iPad 和 MacBook 上，为何还没过几年苹果就要抛弃它全面转战 OLED 屏了呢？熟悉显示器和电视的小伙伴应该清楚，目前最高端的电视和显示器搭载的都是 Mini LED 面板，它拥有更高的亮度以及更好的亮度控制。一块优秀的 Mini LED 面板往往会搭载上万颗微小的灯珠作为背光源，从而让 Mini LED 显示器在直射日光等极端场景下依旧能提供异常清晰的显示效果。 Mini LED 面板在色彩表现和对比度上也远比传统的 OLED 面板更好，虽然 OLED 因其自发光特性在对比度方面拥有天然优势，但 Mini LED 通过局部调光技术也能实现非常高的对比度，尤其是在显示深色场景时， Mini LED 可以通过关闭特定区域的背光来实现更接近真正黑色的效果，同时保持亮区域的高亮度和细节表现。但我们也知道，目前的 Mini LED 屏幕存在不少缺陷， Jeffrey 之前就曾购买过两款 Mini LED 显示器，但用了一个多月后就发现不少问题，这两款显示器都出现了背光刷新速度无法跟上显示刷新的问题，这导致出现显示器上的图片和背景分光不均，使用体验非常差。其次，目前 Mini LED 面板市场鱼龙混杂，有不少品质并不好的产品宣传自己搭载了专业高精度的 Mini LED 背板，但实际上都采用的是其他厂商淘汰下来的老面板或是一些边角料，根本达不到宣传水准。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点， Mini LED 面板产业目前还算不上成熟，需要它的厂商也远没有想象中那样多，因此它的造价成本远比主流的 OLED 和 LCD 屏高出不少，这对于尤为注重成本控制的苹果来说是十分难以接受的。所以 Jeffrey 猜测，苹果全面转战 OLED 阵营只是一个过渡，等到 Mini LED 真正成熟之后，就会第一时间成为 Mini LED 阵营的一员。确实，一块出色的 Mini LED 面板确实能提供更出色的显示效果，也能给专业用户们带来更优质的使用体验。但就目前来看， Mini LED 存在成本高、效果参差不齐、且能耗更高等一系列缺陷，总体来说并不算是一项足够成熟的技术，更别说让更多消费者体验到 Mini LED 面板的好处。或许只有等到解决成本和良品率问题后，才会有越来越多的厂商投身 Mini LED 的怀抱。在电视场景， Mini LED 电视正高速增长，不过当前 Mini LED 电视的渗透率依然比较低，在电视场景外， Mini LED 要普及更是任重道远。从 iPhone 到 Watch 到 XR 到 AI，苹果向来都不喜欢去做先吃螃蟹的探索者，而是会在技术成熟后做整合着捡便宜，因此 iPad 暂时抛弃 Mini LED 就不让人意外了。除了扩大 OLED 使用范围外，苹果还在积极开发其他新显示技术。据爆料人 Mark Gurman 透露，目前苹果正在研发 Micro LED 屏幕，这将是苹果自己定制设计的首款显示屏，并且这块屏幕会被应用到2024年的 Apple Watch Ultra 上，之后还会陆续应用到 iPhone、 iPad 等设备上。可以说在屏幕迭代这一块，苹果依旧是走在最前端的那一位。回到产品本身，就今年即将发布的两款 iPad 是否会在售价上给我们带来一些惊喜呢？毕竟按照如今的生产成本来说， Mini LED 面板的成本远高于 OLED 面板，
何况苹果本身就和三星、LG 等屏幕大厂建立起了足够牢固的合作关系，让三星另外制作一批大尺寸 OLED 屏本就不是什么难事，更何况三星原本就有出色的大尺寸 OLED 面板。但这也只是理论上，根据外媒的爆料，2024款11英寸 iPad Pro 起售价将涨至$1500，13英寸版本将涨至$1800。作为对比，目前11英寸 iPad Pro 起售价$799，12.9英寸起售价$1099，整体上涨幅度非常大，这一点其实让人难以理解。哪怕 iPad Pro 用上了 M3 芯片，涨幅也不可能做到近$600。唯一可能的是，新款 iPad Pro 除了在屏幕、芯片以及轻薄方面有所变化外，还带来了更多的黑科技配置。但问题又来了，真有这么多消费者愿意花这么多钱买一台平板电脑回来吗？市场的答案是不会。iPad 虽说在专业性上无可比拟，完善的生态、专业的软件以及丝滑的设备流转，让它在设计、音乐以及编程上能带来非常不错的工作体验。但前文也提到了，能够发挥出平板专业性的用户少之又少，因此 iPad 近两年的销量和竞争力明显下滑。如果再不推出更多的定位亲民的产品，相信苹果在平板电脑市场中只会不断的节节败退，甚至只能在高端市场拥有自己的一小片天地。从日常使用的角度来看， iPad 可以说是苹果生态系统的一款极为耐用的产品，即使是几年前发布的 iPad 在日常使用中也能保持良好表现，这使得用户并不急于换新。然而2024年苹果在 iPad 产品线上的一系列动作可能会改变这一现状。 iPad Pro 是 iPad 家族的重磅机型，更是方方面面的天花板。在2022年推出搭载 M2 芯片的 iPad Pro 后，2024年款 iPad Pro 有望实现从内到外的全面提升，也堪称一次大改。目前来看，新款 iPad Pro 将采用全新设计已经是板上钉钉。通过以上数据可以看到，新款 iPad Pro 相比老款不仅仅长宽发生微调，厚度也全面缩窄，尤其是 12.9 英寸的 iPad Pro， 其厚度甚至达到了 5.0 毫米。根据爆料，新款 iPad Pro 变得更薄的原因，是因为它搭载了 OLED 屏幕，它的屏幕相比 LCD 屏幕更薄，因此整机厚度也更低。另外也有爆料显示，苹果将重新设计适用于 iPad Pro 的妙控键盘，这或许也佐证了新 iPad Pro 的外观设计将大改。除尺寸更改外，新款 iPad Pro 也有望成为第二款采用横向前置镜头设计的 iPad。 在 iOS 17.4 测试版文件中的代码显示，苹果一直在开发一款新的 iPad。 当 iPad 处于横向时，用于实现 Face ID 功能的 True Depth 摄像头位于顶部。此外，苹果似乎重写了新款 iPad 的设置过程，包括 Face ID 需要处于横向状态才能学习如何识别您。在 Face ID 设置过程中， iPad 需要处于横向状态，并且摄像头位于屏幕顶部。设置完成后， Face ID 可以纵向和横向工作等描述也在佐证苹果将推出一款采用横向 Face ID 的 iPad 产品。目前采用 Face ID 解锁的设备且仅有 iPad Pro 一款，而上面这段代码也许代表着下一代 iPad Pro 有望采用横向 Face ID 设计。从厚度到外观设计，2024款 iPad Pro 都将经历一次大改，而且按照惯例，今年新款 iPad Pro 也将搭载 M3 芯片，这也会提供 iPad 产品线最强的性能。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你期待即将换装 OLED 屏幕的 iPad 吗？欢迎与我们交流互动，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请订阅关注 Jeffrey Tech， 我们下期再见。